他说，但是人家还推荐我黑皂宝，我说哦，黑皂宝也很好用。嗯，黑皂宝我是最近自己用到，拿来洗那个小孩子爬的那个垫子，那个垫子不都爬得很脏吗？嗯，我说那你完全可以买黑皂宝，因为它是就是天然的，所以你洗了之后你不怕会有残留的问题，而且真的会瞬间洗得很干净。我那天只是拿来洗一个抹布，黑皂宝，洗完抹布之后呢，我就把那个水直接倒到水槽里面。水槽瞬间干干净净，哎，把我吓了一大跳。我又没有洗水槽，我是洗抹布，我是把它放在一个碗里面洗抹布，洗完倒下去，水槽干干净净，把我吓坏。我想，哇，这产品也太厉害了。我们现在还有黑皂宝的货吗？有哦，前一段时间涨价，对，所以现在买到的是涨价后的价格。但是即使我们是涨价后的价格，我们还是非常的便宜。对，它就是它，哎，它原料是从意大利，对不对？从意大利运过来的，然后我们呢在经过一点点调制，加了薰衣草精油之后，它的味道就变得非常好。会有皂垢吗？哦，我跟你讲，皂垢是这样，皂垢是因为里面有加了一些保湿的体。哦，那个保湿，像洗衣机里面不是会有很多黏黏的东西吗？嗯，为什么？因为很多洗衣精它会加了盐巴或者是加增稠剂，让这个洗衣精它本来是水状哦，但它加了这个之后，它就会变得黏黏的东西。嗯，那为什么要做成这种黏黏？就是觉得很奇怪，对不对？因为黏黏的大家会觉得比较浓稠，嗯，而且比较好倒。如果水的话，就啪就倒太多，所以很多厂商他会把这个清洁剂加一点点的盐巴或加增稠剂，让它变得有一点黏黏的，你比较好使用。可是这个黏黏的就会变成皂垢，你们刚刚讲的那个黏黏的东西就会扒在我们的洗衣机的外层。嗯，那你就变成还要再去买这个洗衣槽的清洁剂，才能把这个黏黏的东西给洗掉。那黑皂宝它没有加这个黏黏的东西，它本来做出来的体就是像这种厚厚的体，所以它不会有皂垢的问题。嗯，而且呢，因为它的这个味道哦，蟑螂不喜欢。你如果是长期使用像黑皂宝这样的产品，那个洗手台，那你水管不是都会有那个黑皂宝的味道吗？比较不会长蟑螂，因为蟑螂不喜欢那个味道。嗯，对，所以他们在欧洲其实也是会使用这样子的产品来避免家里有很多的小虫子出现，所以它拖地也很好。嗯，因为虫子也不喜欢这个味道。OK， 太棒了。对，所以应该是没有皂垢了。照理说应该是会没有皂垢。我觉得那一罐的话真的居家必备，因为它的功效实在太多了。哦，它又可以拿来洗那个洗衣服啊，然后擦地啊、琉璃台、洗碗啊、去油这些。去油腻。